这个老头走进浴缸想要洗澡，突然脚下一滑，撞倒在了浴缸边缘，水龙头还在继续放水，眼看就要没过头顶，他拼命挣扎着想要起身，却又倒霉地撞到了水龙头，鲜血瞬间染红整个浴缸，他就这样领了盒饭。而这一切都是这个许愿盒搞的鬼。这天一个男人在捡垃圾时找到他，发现上面印着中文，于是将他带回家，送给了正在学习汉字的女儿。女儿拿过盒子，却发现怎么也不能打开，只能勉强看出可以对着他许七个愿望，于是顺手将他放在了桌上。当他打开电脑，发现校霸竟然将父亲捡垃圾的图片上传到了网上，气急的他也不管灵不灵，直接对着盒子说起了愿望。想要欺负他的校霸全身溃烂，到了夜里，桌上的音乐盒竟然自动打开了，里面的机关开始转动，还发出诡异的音乐。等第二天校霸醒来后，脱下袜子发现整条腿都溃烂了，甚至还蔓延到了脸上，这一幕被同学拍下，很快传到了学校。小美看到他烂脸的图片，开始意识到这一切可能和音乐盒有关。与此同时，他发现家里的狗狗不见了，经过一番寻找，终于在地下窝棚找到了他的尸体。小美非常伤心，但她不知道的是，这一切都是许愿盒干的，每许下一个愿望，他身边就会有一个生命去世。他将盒子上的文字拍下，拿给学校的汉语老师查看，但是上面写的是古汉语，老师也看不懂是什么意思，他只好回家自己查找资料。可当他打开电脑，看到的就是校花和男神的合照，他非常嫉妒，于是对着许愿盒许下了第二个愿望，想要男神喜欢上自己。第二天，从没和他说过话的男神竟然破天荒地和他打起了招呼，还对着他直抛媚眼。与此同时，家里的盒子缓缓打开，这意味着又有一个人要死去，这次是小美的叔叔，也就出现了开头那一幕。回到家后，父亲告诉小美叔叔去世的消息，小美听到后一点也不难过，因为她和叔叔关系并不亲近，反而更关心她的遗产如何分配，但父亲却说他们分不到任何遗产。于是小美拿起魔盒许下了第三个愿望，那就是让遗产全部分给自己。很快父亲就接到了电话，说遗产全到了小美名下。听到这个消息的小美非常激动，赶忙和父亲收拾好行李搬到了叔叔的豪宅。为了庆祝，父亲还送给她一辆宝马。一夜暴富的她带着闺蜜做美容买奢侈品，等几人离开时，全部大包小包地提着东西。然而她不知道的是，又有一个亲人即将离她而去。这个中年妇女正在厨房备菜，她按下粉碎机的开关，不小心将头发卷进了机器里。她拼命挣扎，试图关上开关，但手却一直够不到。很快她的头皮开始渗血，最终还是坚持不住，彻底葬送在这台机器上。这是许愿盒的第三个代价。此时的小美正在作画，她看着缓缓打开的许愿盒，一脸疑惑。还没等他搞清楚是怎么回事，魔盒就自动关上。于是小美试图上网查找资料，但翻译出来的汉字他并不认识，只好托关系找到一个懂行的朋友，让对方解答疑惑。朋友仔细地看完盒子后告诉他，许愿盒可以帮忙实现七个愿望，但这是有条件，不过具体的规则他也暂时看不懂。于是拿起手机拍了张照片，让小美回去等消息。在回家的路上，小美看见父亲在马路边捡着垃圾，家里都这么有钱了，他还是改变不了这个习惯，这让小美很尴尬。于是他对着魔盒许下第四个愿望，想要父亲化身文艺青年，多接受一点艺术的熏陶。刚许完愿，父亲就摇身一变，在客厅吹起了唢呐，这迷人的声姿，动感的音乐，很快将小美的闺蜜迷住，这让小美的虚荣心得到了极大的满足。而另一边，朋友也终于查到了魔盒的秘密，原来只要许下一个愿望，身边人就会死去一个，直到七个愿望全部用完，拥有者本人也会死去。知道这个消息的朋友赶忙打电话，想要告诉小美，但身后的门突然关闭，受到惊吓的他将手机掉到了楼下，他只好回到屋内另想办法。突然脚下一滑，直接撞上了前面的尖角，就这样领了盒饭。等到第二天，小黄发现了朋友的尸体，他心下觉得一切可能和诡异的盒子有关，于是找到小美，告诉她自己的猜测，想让她将盒子扔掉，但是小美正享受着盒子带来的金钱财富，怎么可能会放弃？事情不了了之。这天，小美正在和男生约会，但是被男生抛弃的校花怀恨在心，将她出丑的照片上传到了网上，一时间大家纷纷开始远离她，她只好回到家，用魔盒许下第五个愿望，想要成为全校最受欢迎的人。很快他就被同学邀请参加聚会，在会上他闪耀全场，这让他非常沉醉其中，丝毫忘记了小黄对他说的话。女孩走进电梯按下开关，突然电梯停了下来，他刚打电话给朋友求救，电梯门就打开了，但还没等他走出门，电梯就开始急速下坠，随后重重砸在了地上。等小美走上前，看到的就是闺蜜的尸体，亲眼目睹对方的死亡后，她终于知道魔盒的恐怖了。这时小黄也走了过来，两人决定将魔盒销毁，但奇怪的是，无论用火烧还是用铁锤砸，魔盒都毫发无损，
无奈他们只好将她束之高阁。等第二天醒来，小美却发现魔盒不翼而飞。原来另一个闺蜜为了让她摆脱噩梦，主动将魔盒偷了出来，藏在了学校的柜子里。这一幕被小美发现，两人在争执间，小美无意将闺蜜推下楼梯，对方顿时倒在地上不省人事。此时的小美已经魔怔，想要将剩下的两个机会用完。她最大的遗憾就是小时候妈妈离她而去，于是她对着魔盒许下了第六个愿望，想要妈妈回到她的身边。话音刚落，屋外就传来一阵敲门声，紧接着妈妈走了进来，还亲切地和她拥抱，爸爸也端着蛋糕出现，一家人欢快地为她庆生，这让她忘记了之前的烦恼。到了晚上，小美走进了妈妈之前上吊的阁楼，在一堆画稿里，她无意间找到了一幅魔盒的画像。原来当初妈妈也拥有过魔盒，在用完七个愿望后，将魔盒打包扔了出去，不过最后却上吊自杀了，魔盒也被爸爸捡了回来。就在她崩溃不已时，魔盒不知何时再次打开了。她望向窗外，父亲正在指挥工人修剪树枝，小美下意识察觉到有危险，于是慌忙下楼，可还没等她说出一句话，父亲就惨死在了眼前。目睹这一幕的小美伤心不已，于是向魔盒许下了最后一个愿望，想让事情回到一切都从未开始前。话音刚落，小美突然惊醒，发现狗子正趴在她的床上，爸爸和姑姑也没有死，她真的回到了父亲捡到盒子的那天。于是趁着父亲不注意，悄悄将盒子捡起，藏在了书包里。随后她来到学校，将盒子交给了小黄，让对方妥善处理，并且再三强调一定不能将盒子打开。原以为事情就此结束，小美刚转身离开，一辆汽车迎面驶过，直接将她撞飞。原来就算一切回到原点，小美还是逃脱不了许下七个愿望后被诅咒的命运。而拿到魔盒的小黄准备挖坑将魔盒埋葬，但他的好奇心还是战胜了理智，将魔盒从包里拿了出来。这也就意味着下一个轮回即将开始。